先介绍一下你自己。大家好，我叫露露，来自新加坡一朗。你是干哪一行呢？我是货车司机。哦，不错，好样子，好样子。年纪轻轻，不错，不错。今年贵庚呢？学音乐学多久了，露露2年半。2年半。就是从小我外婆说我唱歌有一个很大的嗓子，唱整个给整个干崩听。的确，你们两个怎么不转？说说你的梦想呢？我的梦想，梦想是在新加坡最懂的歌台做唱歌。对不起，什么是抖动？在中国有这个字叫抖动吗？这个应该是新加坡的字眼，应该是新加坡的字眼。你可以解释一下抖动是什么吗？抖动啊，独杠。好深奥的华文啊！不错不错，我我们在歌词里是没有听过独杠啊。不错不错。跟刚那个总人讲好的意思，要选谁？你来我这个有几很适合来我这边。听过我的歌曲吗？没有，我是走这个路线，唱一下。不，我告诉你，给我来。你跟他的话，你能走多远，你走多远。你来我这里，你想走多远，你走多远。那有什么分别？所以你的选择是？所以你的选择就是。你是谁？那是七七，我先七买七。没有快点嘞 ！Yes。要爆了！要爆了！哎，这个，弄那个。加油！你怎么选我啊，小子？加油，露露！好，我的好样了。好，